爸爸，我发现每一次日本加息都会有灾难发生，例如在1989年日本加息之后的2年，日本的股市和楼市的泡沫爆破了；而在千禧年日本加息，美国那边的科网股又爆破了；在06年日本加息的时候，在下一年美国那边的房地产的泡沫又爆破了，而导致了次按危机和金融海啸的发生。为什么每一次都会爆破呢？而这一次市场预测日本又再一次会加息，那到底会不会再有一个灾难呢？这个问题问得非常好啊！很多人都忽视了或者小看了日本停止负利率加息对我们带来的影响，或者很多人只是关心日本加息是不是代表日元要升值了，去日本玩会没有那么便宜了，日元会贵了。其实日本加息真的对全世界的资本市场会带来很大的冲击，因为日本的央行是给全世界的投资者提供了大量的资金，而当这个日元的资金它的借贷成本贵了之后，会引发利差交易的拆仓潮，而当这个发生的时候，对整体的债券和股票市场都会有很大的冲击，而我个人觉得对美股、中概股会有不同的冲击，所以今天给大家探讨一下日本央行的政策如何影响整个投资的环境。那首先我们要知道，股票市场过去10几年是涨了好多，中间有过一些调整，但是整体来说都是涨了很多。为什么涨了这么多呢？就是因为08年金融海啸开始的时候，美联储量化宽松，把利息调到接近0，还有买了大量的债，为市场供应了大量的货币。而到了2020年新冠疫情的时候，再一次开动了更大量的量化宽松，所以这个也使到美国的股票涨了好多，到了2022年是到了上一次的高位。但是我们再退一步来看的话，其实全世界有3个大的资金的水龙头在提供泛滥的货币，另外一个是欧洲的央行，在2011年到12年的时候，欧债危机他们也启动了无限量的量化宽松，而第3个水龙头就是日本的央行了。其实日本央行早在2000年就开始量化宽松了，这个量化宽松的手段还是日本的央行为了刺激它本身的经济所发明的，所以长期以来日元的利息是接近0，甚至有一段时间是负利率，那造就了许多的投资者在日本借日元，把日元换到美元或者其他的货币去其他地方投资，赚取更高的收益率。而当这样事情发生的时候，日元就会贬值，其他的货币就会升值。到了2022年的时候，因为大量的货币泛滥，导致了通胀开始失控上涨，所以这个时候美联储是首先的开始加息和量化紧缩，说俗一点就是把这个水龙头关掉了，甚至在下面把水抽走了，资金撤离了。那欧洲的央行虽然是加息和量化紧缩的慢一点，但还是跟着美联储在把资金抽走的，所以我们也看到在2022年整体的美股和美债都有一个很大的调整，价格是暴跌了，甚至到2023年的时候，当时美国一些中小型银行出现了大量的亏损，甚至 SVB 和第一共和银行这些银行倒闭，也就是因为美债跌了太多。道理很简单，钱少了，这些资产的价格也要跌下来。但很奇怪哦，为什么到了2023年美股和美债又涨了这么多呢？其实美联储还在继续的加息和量化紧缩哦。其实日元在2023年的贬值就给了我们一个线索，因为日本的央行没有跟着美国和欧洲去加息和紧缩，所以导致日元相对美元的利差交易，这个利差是更大了，有更多的钱
可以赚了。那当然也有全世界其他地方的资金撤离了，到了美债和美股的市场，其中一个影响最重的就是中概股和港股市场。所以我们看到这些股票市场是跌了好多。那我们会发现中概股和港股跌的幅度要比 A 股要多，这是为什么呢？一会儿我会给大家解释一下，大家听了就会恍然大悟，背后的道理也会清晰，未来应该怎么样去投资了。那讲回日本的央行为什么要维持这个低利率和宽松的货币供应呢？就是因为日本的经济在过去迷失了20到30年，他们的年轻人就业率一直是不太好，最大的问题就是有通缩。我们看到在美国或者其他的地方有通货膨胀，通货膨胀太高的话也不好，但是通货膨胀太低的话，甚至是负的话，我们叫通缩，它的损害是更大的。因为如果每一年物价都会低一点的话，大家会延迟消费，而不消费会使到整个经济更加的差，使到大家是更加没有信心去消费，这会是一个恶性的循环。所以日本央行想打破这个恶性循环，就一定要采取一个宽松的货币政策，把利息降了很低。当然同时它还是用了财政的措施去振兴经济，也就是说日本的政府借了大量的钱去搞基建。那其实日本的政府要这样做，一个大前提就是利率必须要很低，使到政府借钱的成本很低，这样就算投钱到了社会里面搞基建，它的成本也会很低。所以这些原因导致日元的利率是很低了。但是到了2023年的下半年开始，首先因为日本的股票市场经历了长年的下跌或者不涨，相对估值它的股票的价格是相对的低了，所以也吸引了像巴菲特这样的投资者去投资日本市场。当然巴菲特投资日股跟我们投资还是不一样的，他也是把握了日元的利率这么低，他是在日本发行债券借了日元去买日股的。但是巴菲特买了之后，也吸引了海外很多的资金一起去买日本的股票市场，股票涨了，大家赚到了钱了，也开始消费了。再加上日元的利息这么低的时候，日元是持续的贬值，最低贬值到150日元兑1块美元。这么低的日元是帮助了它的出口和吸引了游客去当地消费，这也帮助了日本的经济的增长。所以整体来说，赚钱赚多了，消费多了，而进口的东西也贵了，所有因素加在一起，就使到日本正式的走出了通缩，开始了通胀了。那日本一旦开始了通胀，这也触发了日本的工资也要跟着涨了。所以我们看到最近的一次日本的工会跟雇主的谈判，他们叫春斗的结果是今年的公司的平均涨幅高达5点几个%，这是非常的高哦，意味着当这些工资的成本反映在日本的物价里面，会把它的消费指数也推到很高的一个地步了。所以日本已经不用再怕通缩，而是要把通胀控制了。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已经在预测，日本的央行也已经发了一些暗示的信号，日本即将走出这个负利率的年代，开始要加息了。那一旦日本开始加息，虽然借日元的利息还是远远的要比借美元或者其他的货币要低，但是资金会回流日元，因为借了这些日元的投资者，他们的成本不再是借日元的利息了，而是他们预期在日元升值的时候，他们在汇率上也会有所损失。举个例子，如果我借日元给的利息是1%，但是在未来1年日元要升值10%，这个时候我的借日元的成本就变成了1+10 11%了。那如果一边日本开始加息，另外一边美联储开始降息，这个时候日元升值的力量会更加的大。所以先把资金撤回日本还掉债的人还会享受较低的日元汇价，越迟还这个日元的汇价会越高，所以这个会引发很多的投资者抢着把资金打回到日本。那我们刚才讲过，日本其实为全世界的投资者提供了大量廉价的资金，而当这些资金开始抽走的时候，那3个水龙头，最后一个水龙头不光是关
关掉了，也开始把资金抽走了。所以之前这些资金跑到哪里，推高的资产这个时候也要往下调了，不排除真的会有下一次金融危机的发生。那有一句话叫借的钱总是要还的 ，What goes up will come down。所以资金就像水一样，在市场充斥着泛滥的资金的时候，市场就会水涨船高。而当这个水被抽走的时候，这个资产的价格就会下来。但是要记住，牛爬楼梯，熊跳楼。当这个资产跌下来的时候，很有可能会跌得很快很急。所以我们要找到熊跌下来的地方吃熊肉哦。那过去2年，中概股和港股跌了很多，那你又对中概股和港股有什么看法呢？那讲到港股和中概股，它们跟美国的债券和股票市场有点不一样。首先，中概股、港股是跌了好多，背后其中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在香港上市的股票是用港币计算的，在美国上市的中概股是用美元计算的，而这些企业是在中国大陆做生意，赚的是人民币。所以当美元在升值的时候，这些公司赚的钱相对他们的股价就会没有那么值钱，这个时候股价就应该要跌来反映这些未来赚人民币价值的下跌。所以这也是个原因，为什么我们看到在过去的1年多，港股和美国的中概股跌了蛮多的，而且他们跌的幅度要比 A 股上市的用人民币来计算股价的A 股要跌得更多了。那如果现在全世界的资金开始回到日本，这会使到美汇指数下跌，那港元跟美元挂钩，港元也会下跌，相对人民币会变得不值钱。这个时候在香港或者美国上市的中国企业未来赚的人民币相对港元和美元又会更加值钱了。这也是我们看到自从农历新年之后，港股和中概股也已经开始反弹了不少了。当资金回到日本，这个固然对所有的资本市场都会有不利的因素，但是美元下跌会利好港股和中概股。所以我们投资的时候要考虑多重因素，这些因素有时候又会互相的对冲，最终在港股和中概股的结果就不是那么一面倒的利空了。其实投资要考虑的因素会有很多，今天提到的日本央行加息是其中一个利空的因素。上一次我们也谈到美国国债很高，美元可能爆仓，也是另外一个可能发生的黑天鹅。在面对这么多不明朗的因素，这么多可能性的未来，我们的投资策略应该是要分散投资，做好风险管理。如果还是靠着借钱杠杆的去投资的话，那赶快要还债去杠杆，保留一点现金，万一股灾来的时候，我们还有资金可以出手，在低位买入一些我们等待已久的优质的股票。而我们的焦点也要放在全世界不同的市场，所以我们有一个同学的社群叫 Global Market and Trends， 我们简称这个社群叫 GMT， 一起来学习，一起来在全世界的市场把握科技带来的机会。如果你想了解多一点 GMT， 跟我们一起在全世界寻找机会，避开股灾的话，欢迎大家在资讯栏找到连接，了解更多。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和分享这个影片。那我们下期再见。